甲醛，空镜有自己的铁拳——活性炭。原理上没毛病，但空镜最大的担忧在于滤芯吸满了，甲醛会不会反弹？空气中看不见的病毒、细菌，这些又要怎么办？我们拉了3台风很大的旗舰级空镜，想看看这些高端机都用上了什么解决方案。第一项除醛。在正式测试前，我们先看一下3位选手的战斗力。352和霍尼韦尔走的是行业主流的活性炭吸附路线，舒乐士另辟蹊径，用的是3重分解式除醛技术，将甲醛分解成无害的2氧化碳和水，分解率高达99.96%。还要提醒大家，去除率并不是分解率，不提供分解率报告的话都是耍流氓。结合甲醛 CADR 值来看，舒乐士 G20 最高达到了恐怖的每小时1158.1立方米。那实际用下来怎么样呢？在同一密闭环境里喷洒等量福尔马林溶液，此时甲醛超标6倍。3台机器分别推进去净化，舒乐士率先交卷，花了12分钟，然后是352 47分钟，霍尼韦尔将近1小时。从这一轮的结果来看，活性炭吸附的策略固然稳，但分解式除醛更胜一筹。我们查了一下这个分解甲醛的操作，发现舒乐士用的是一种新的滤材 MOFS， 跟活性炭比，它的比表面积更高，能提供更多的吸附点。而且在活性炭这种无序吸附的状态下 ，MOFS 通过调节孔径跟结构，可以选择性吸附，实现靶向分解甲醛的效果。这只是常见的除醛测试，真实的家庭环境还会担心滤网后续会不会2次污染。毕竟现在有太多人反映，用了几个月后就会有酸味、甲醛数值反弹的现象出现。我们又专门做了测试，拿出滤芯，并把取暖器开到最大档，用高温模拟滤网中的甲醛2次释放。半小时后，只有舒乐士的甲醛浓度没有反弹，其他2款都有不同程度的轻微回升。这就是分解和吸附的本质区别。分解式技术是能把甲醛分解成水跟2氧化碳这种常见物质，不存在活性炭那种吸附后出现污染物反弹或滤网发酸的风险。甲醛恶名远扬 ，TVOC 反而经常被忽视。刺鼻的胶水味、板材味其实都是来自 TVOC。在密闭环境里喷了一下除胶剂 ，TVOC 数值直接爆表。3台机器的表现也发生了一点变化。352跟舒乐士神仙打架，最终舒乐士以3分钟的优势领先。霍尼韦尔缓慢出击，45分钟净化完毕。同为活性炭吸附的机型，352 24斤的活性炭堆料还是够猛，但舒乐士还能快人一步，就赢在更灵活。核心还是 MOFS 分离舱技术，这个领域也是刚获得了诺奖，净化能力很权威。它就像一个精密的分子滤网，跟活性炭相比，对付 TVOC、甲醛这种小分子污染物，针对性和吸附性都更给力，熔污面积甚至有12个标准篮球场那么大，相当于活性炭的10倍，而且是先吸附再分解，更快也更直接。日常环境里还有 PM2.5、二手烟、灰尘这种常见的大颗粒污染物。为了更好的看见它们，我们手搓了一个透明密封舱，点燃10颗烟饼，开启机器最大档位。不出意外的，第1名还是舒乐士。从烟雾弥漫到拨云见日，只用了23秒。通过慢放能看到烟雾是以螺旋轨迹被风机快速吸进去的。然后352和霍尼韦尔都用了30秒左右，表现也很不错。这一局主要看的是3款机型的风道和滤网设计了。352塔式结构有2个风机，3层滤网，但这种长风道带来的就是大风阻，会影响净化速度。霍尼韦尔也是塔式风道结构，但只有1个风机，效率也会偏低。舒乐士 G20 直接顶满，双风机加4进4出的风道，配合每小时1613.5立方米的颗粒物 CADR 值，在大平层别墅型的房子也能实现快速净化。这里提醒一下，因为舒乐士的侧面跟后面都有风道，用的时候不要靠墙放，留出一些空间，能让进出风更顺畅。杀菌功能是最难测试的，为了保证效果的准确性，我们买了细菌培养皿。3款机器开启最大除菌档运行10分钟，在出风口放置细菌培养皿20秒，同时设置对照组，在客厅、沙发等常接触的地方进行采样。经过48小时的培养之后，可以看到对照组的菌落多于霍尼韦尔，多于352，多于舒乐士。整体来看，3台机器的抑菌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，但除菌细节上有差异。霍尼韦尔是 UVC 紫外线除菌，而352除了 UVC 外，出风口还有等离子发射器，双管齐下。舒乐士是叠 buff 战略，H13级在银离子滤网、乌针等离子，
UVC 光幕组成的空气盾消杀系统，市面上能见到的杀菌技术都用上了。市面上的一些净化器虽然有 H13级滤网，但表面却没有银离子涂层，拦截到的微生物过敏源很容易在滤网上繁殖，而银离子能一直再生，从而延长滤网的使用寿命。空净作为家里的一个大件，还得考虑日均耗材成本。我们把3台机器的耗材成本和使用寿命整理出来了，可以参考一下。同时，市面还有一种无耗材的空气净化器，是通过猛击进行催化甲醛，滤网能水洗，宣称免更换。但这种有潜在危害，万一不小心弄到水或者滤网积灰，就会有起火的风险。性能测了一大堆，最后来聊聊实际用起来的感受。外观上3款都是黑灰配色的极简风设计，摆在客厅卧室都不违和。而且舒乐士 G20 有内嵌提手，搬运更方便。操作上，霍尼韦尔和352都是按键和显示一体设计，关键数值都能实时显示。不过霍尼韦尔的屏幕质感稍差了一点，而且没有甲醛数值显示，内容不如352全面。舒乐士则是把按键区放在了顶部，配合正面一块超大的 IMAX 显示彩屏，不用弯腰就能操作。比较贴心的是，开启睡眠模式时，屏幕会自动熄灭，无声无感净化，体验感更好。3款也都支持 App 操控，可以随时查看家里的空气状态，调整模式，还能监测滤芯寿命，可操作性还是很强的。OK， 所有的测试和体验结束，来总结一下，3款机器的外观和性能都很不错。舒乐士 G20 无论是除醛、TVOC、PM2.5 除菌表现上都很能打，加上分解式除醛技术，不用担心甲醛反弹。后期还会额外多给一套滤网，净化强，成本低，也是很让人心动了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想要了解更多家电信息的朋友，欢迎进群交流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